身上都有电，把你的2只小手呀放在这个上面，就可以看到你身体的电波有多少。啊，来，试试一下。大家好，我叫王海燕，是新疆巴州和硕县特务里河镇龙居社区保护局工作队的第1书记。我们龙居社区工作队呀，用8万元为民办实资金，给孩子们打造了一个科普馆，让孩子们在这里可以体验科普的乐趣。每次书记在科普馆给我们讲解的时候，都会教给我们许多有趣好玩的小知识。咱们的现在的电影呢，就是利用这个理论，把无数张照片把它串联起来，然后将这个照片在视觉上暂留的这个现象啊，合起来就变成了电影。作为社区第1书记，我觉得我有义务给孩子们提供一个探索知识的空间和场所，让孩子们勇于探索知识，快乐的成长。辖区的各族居民呀，打造这个百岁大舞台，搞这些活动，让咱们的居民呀展示自己。